注意看，这个男人太狠了，这个男人叫做沈玉婷，他竟然用反手长射一扣杀。大家好，我是 PK 我是台湾业余乒乓比赛后别人知道比赛是新北乒乓联盟第24次例行赛 AKA 一定要看到最后之战。在我们画面中左手边是玩咖联盟的 PK 以及蔡荣森，而画面中右手边是代表三度 C 参战梁德凯以及沈玉婷。特别介绍一下梁德凯选手，梁德凯选手的切球腰瘦的转，因为梁德凯的正反手均衡皆能够打出质量很高的球。梁德凯选手来自于新加坡，相传在2023年的时候曾经代表阳光桌协参加2023国际自由杯50岁组男团荣获银牌的好成绩。比分一下就来到4比，由画面中右手边梁德凯及沈玉婷暂时领先，看来 PK 是时候展现真正技术了。没错，好朋友回来了，好朋友注意听，裁判竟然说不要再摸裁判，注意听，注意看，沈玉婷选手的手，裁判为什么扣杀完地上还可以捡一颗球？这不是波音，那这是什么？注意看，皮克这颗球尾数会转弯，因此容易打飞。再注意看，梁德凯这颗切球实在是太沉了，因此皮克把它切空，让对手喷飞。皮皮克不信邪的想要挑战梁德凯的切球，依然失败。皮克本来想要拉球，突然觉得好像有点沉，所以把它切空。刚刚前面有提到梁德凯的拉球相当的转，不信你看，飞出去了。比分一下就来到第一局的4比10，正所谓球不落地永不放弃，千万别像皮克这样球还没落地就开始加油打气。哎呀，太糟了，太糟了，太糟了，第一局12比10，由梁德凯及沈玉婷暂时领先。比赛来到第二局，皮克拉了一记没有旋转的球。注意看，梁德凯的拉球连长颗粒都会被转飞。麻烦你把那个一分板勾回来。沈玉婷选手来了一记大角度的勾拉，接着用长颗刮了一个大角度。注意听，龚道博说话了。别碰到，不要被撞。他有劲也是我会打球。好帅，好帅，注意看，蔡荣森这记挡球，因为上一颗挡飞，所以这一次往下刮。皮克表示，这颗球有梁德凯的沉。可恶，竟然这颗也有梁德凯的沉。皮皮克也想来试试梁德凯的沉。接下来试试杨红的反拉。看样子剪片学习大法是骗人的。接下来试试王青的削球，很像勉勉强强还可以。注意看，皮克换左手了，可惜沈玉婷宁愿把球打飞，也不让皮克摔一球。注意看，沈玉婷的反手长颗粒削空球。皮克来了记反旋球，将比分拉到10比10。丢死！注意看，比分来到11比10，由梁德凯发球，梁德凯发了记必杀技，结束这回合。比赛来到第三局，由梁德凯及沈玉婷2比0大幅领先。皮克思考着第三局的策略。既然梁德凯的球那么旋又拉不起来，那么皮克就利用他的旋转来打反旋、空球及拐弯，正好可以用来扰乱沈玉婷的节奏。皮克打出反旋，
接下来把成球打成空球。我这么好的机会了，他今天多一点。注意看，杨德凯的发球真的好难接啊！劈克撇空，由于杨德凯的这记回球并不赚，因此劈克打出了甜甜的呛死球。注意看，梁德凯这记切球超沉，因此皮伊克打出了反旋。注意看，皮伊克削出了拐弯的球，让对手抓不到球点。皮伊克反手卸力，又加上加腰，让对手抓不到节奏。注意看，真的是梁德凯的沉。皮皮克这球落点接得不够深，因此变成了呛死球。这球来试看看深一点的落点。局末点来学梁德凯发个必杀技结束这回合。第三局皮皮克战术奏效，局数也来到2-1。注意看，皮皮克这记回球，他本人自己也不晓得怎么打的。注意看，沈玉婷这记反锁长歌刮得真的很空，皮伊克因此打飞。另外，沈玉婷这记回球借不到力，因此无法过网。注意看，梁德凯的拉球又来啦。皮伊克温馨小提醒，当你拉球拉得越转，常可以挡回去的时候就越沉。只是皮伊克发球也想试看看梁德凯的沉。周教练被沈玉婷拉到球也是好转，完全被转飞。借力挡，皮伊克刚刚挡球也被转飞好几颗，也想让对方给转飞。只是皮伊克使出一记侧拐削空，注意看沈玉婷打出一记反旋球。皮伊克打出一记侧拐球，再来到第四局的局末点，皮伊克要了一记能够抢攻的发球。第四局就在蔡荣升帅气的爆破之下画下完美的句点，局数也来到第五局终局之战。皮皮克摸摸球网，希望好朋友能够为他们带来最后的胜利。等等，梁德凯怎么跑过来横刀夺爱？俗话说横刀夺爱才是爱，到底肌肉比赛是下一个我怕是红给小跑一起唱比分0-1。真的唱了比分0-2。
靠 PK 的 pass， 比分来到0-3。阿北出事了，比分来到4-0。皮克使出一记高调下旋球，再使出一记尾数拐弯的高调假弧圈。蔡荣升使出一记勾拉。注意看，沈玉婷已经习惯了蔡荣升的长颗粒，因此把长颗粒送到他的正手时拉得相当的顺手，比数也因此来到6-3。皮克尝试中皮看能否突袭奏效，比分来到5-6，6-4，只落后2分的皮克这时候发生了一个致命的错误，皮克发球失误，以此比分来到7-4。接续皮克又犯了第二个错误，竟然把球送到梁德凯的正手，比分来到8-4。这球好在有神队友蔡荣升把球给 hold 住，比分也追到了8-5。此时蔡荣升发生了一个不应该啊。经历了不应该事件之后，比分也来到9-5。这球因为借不到力而触网，比分也来到10-5，赛末点。注意看，皮克使出了必杀技换手，但是沈玉婷竟然把皮克给封印了。比分来到10-6，只剩4分就追平了，还有机会继续拼。神队友发挥挡住了梁德凯的拉球，比分来到10-7，剩下3分就追平了。此时皮克与蔡荣升分享着战术，希望蔡荣升用颗粒将球送到沈玉婷的反手位，其他交由皮克来处理。皮克使出突袭追身撇空，比分因此来到10-8。只是皮克脑海中想着梁德凯的城，比分从10-5落后一路追赶到10-9。接下来皮克战术是心理战，场外此时也喊出了暂停。我们要来跳一个逆转胜，逆转之战，逆转。皮克再次与队友提醒着，最后的策略就是用颗粒把球送到沈玉婷的反手位。由于梁德凯选手喜欢拉超沉的下旋球，因此皮克回击操控的侧拐球。皮克跟队友要一颗长空球，准备侧身拉来结束这回合。时间小少过去哦，又搁要讲再会咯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咱有缘再相逢，拜拜。